希伯来书第十二章第十五节，又要谨慎，恐怕有人失了神的恩，恐怕有毒根伸出来扰乱你们，因此叫众人沾染污秽。咁又唔识就好似今日你所讲啦，咁因为始终喺过去啦，都有啲叫做家主级啊，或者啲资深嘅门徒啦，因为佢系突然间话离开教会，咁虽然可能佢以前系有啲贡献啦咁样，但可能突然间佢又话想翻嚟嘅时候，即系按住牧师今日嘅分享啦，呢啲人都唔会俾佢再翻咯，系咪？唔会俾噶啦，一定唔会噶啦，因为呢啲系摆到明系神做噶啦，即系佢咩理由都系拣开，因为信唔过啦，佢突然间可以走嘅，完全都唔交代嘅，咁你点能够喺你身边？你再信佢有其他执楞咩理由或者咩事？佢可以隔山打牛咁继续听我哋信息都得噶。咁因为你其实有啲人点解咧？我哋俾佢翻嚟嘅时候咧，个咒诅仲大啊！因为你知佢一定犯噶啦，即系你叫佢一定会重犯噶啦。咁你再俾佢翻嚟，咪导致佢只系 get 到咒诅啦 ，get 唔到祝福，永远同我哋有一个隔离，就咁听我哋嘅信息，然后佢喺身边嘅人当中去做佢应做嘅本分咁样咯。因为有阵时你系家主负责人，你就知道。有阵时我哋俾一啲人嘅 counsel 咧，佢觉得我哋俾佢嘅 counsel 咧标准太高啦，觉得压力太大，佢憎咗我哋噶嘛。咁咁咪惹祸咯，我哋使佢，因为佢啲咁承受唔到我哋俾个教导，又或者我哋教佢嘅方式咧，明明系嚟自真理，佢不信咯。喺当中佢用自己嘅自私嘅演绎，诸如此类，即系话我哋系咪真系我哋成为辛苦嘅时候约柜之后，仲可以拨呢啲人入嚟咧？他们承受不到啊！他们承受不到我们已经有这样的身份，甚至有些人他觉得根本已经完全承受不到，又说他不断讲其他，因为我们慢慢推论的嘛，即是关于我们四马，关于我们辛苦啊，真命天子，是根本没得推翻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只不如我所讲，跟着我们讲很多这些的 requirement 证，很多人未必承受得那些，因为他只是承受得这些推论，但他没想到我将回杀种的概念去讲回去的时候，其他那些一定是真的，我不能够我教得你哋殺種，然後我去到呢個身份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唔信殺種噶嘛，冇可能噶嘛。殺種反而喺我哋呢啲身份更加 work， 仲要 work 得 supernatural， 好 powerful 噶嘛，係咪？就等於審判，而家你要睇見，哇！而家神做嘅審判咧，今年幾瘋狂，係咪？我梗係要信殺種啦，係咪？我教你哋嘅，點解要我不信，而我跟呢啲嘅人不信咧？係咪？所以有啲人佢會接受我講關於我哋辛苦啊、真命天子嗰啲，但如果跟住我講話關於審判咧，關於執不楞。他们会有保留，是啊，所以还要拉他们进来，他们甚至可能开口讲那些不信的说话，那他们承受不到的了。只不过我就按照这个逻辑，我们好像今次你问起，我才慢慢解构而已。大家都知道里面有很多这些真理，你们有个耐可以自己想得明白，那先信着先咯，是吧？因为我这么多几十年都没有使你失望，我怎会 make 一些 statement 出来乱说啊，里面有一大串的逻辑，可能你想都没想过，但我是那个专家来的嘛。我在这么多年当中不是说只是逻辑上讲，我是执行，我是处理这间教会，每日每个礼拜都讲很多这些东西是我处理的，我按照这些原则，我怎会不熟过你，是不是？我甚至我讲出来解释，你未必解得明白，是不是？所以只不过我就将很多这些 statement， 你发觉慢慢在我们知道自己是四马和辛苦的时候，为什么会除了这些推论给你知道，因为总之个身份肯定了，其他那些东西 是我真的要警告你们的，不警告你们，你们会犯啊，还有些提你们的，因为有些祝福你去拿嘛，因为那个是杀种已经去到一个新 level 了，就是你杀种在外院献祭杀种，跟你去到至圣所杀种，哇，这些已经不同了嘛，因为你外院的时候没有一个那么强的受膏者，至圣所一个那么强的受膏者，你都不懂得在那个得多一百倍，是吧？得多你有生之年最高的质素，反而在那时候得一个最高质素的审判，那这个很无聊的嘛，是吧？所以你就更加明白，在这个时间我们更加没有，尤其是至圣所，我们根本没有时间去照顾那帮还是不信的，因为他们在我们面前还要讲出这些消极的说话，不信这些说话，他都已经是自己自招就做了，是吧？因为不行嘛，你在至圣所，你已经是圣经都说了，你来到神的面前，你要小心你所讲的说话，是吧？但是问题是现在我们在做约柜，约柜啊，约柜是导致到一个人来到我们面前，就是来到神的面前。约柜就是将神的同在拉到落这个地球嘛。我们就在做这样的事，那我们更加不可以被这一班会自招就坐，根本每一天不自招就坐就身行，那些人还要在我们身边。那些不行，尤其是那些可能是我们的子女。是不是？他觉得没所谓啊，
系咪？咁咪死咯！以你两个仔咪咁死法咯，系咪？因为以前得，但系而家有神喺度就唔得噶啦嘛。你以为你净系对嗰个系自己阿爸、自己阿妈、自己阿哥、自己阿弟弟，已经唔系啦嘛。就好似等于米利暗当嗰个系弟弟嚟，都唔得噶啦嘛。佢可以下半生就系成为一个麻风病者咁度过噶啦嘛。所以一讲到关于至圣所或者约柜咧，就系呢个问题啦。所以摩西佢自己本身系唔需要约柜嘅，佢不嬲系唔需要约柜，系会众需要约柜啫嘛。所以啲人就冇谂到，既然摩西唔需要约柜，你去到面前讲呢啲话系乜，你咪就系对住约柜讲。佢嘅级数已经系到咗约柜嘅级数，即系等于我同你讲，就系、是、其实我唔需要第一个牧人嘅，系你哋需要啫嘛，系其实一直系你哋需要啫嘛。我唔需要藉着约柜架构咗神同我讲嘢，系你哋需要啫嘛。希伯来书第十二章第十五节，又要谨慎，恐怕有人失了神嘅恩，恐怕有毒根伸出来扰乱你们，因此叫众人沾染污秽。诚恳凿开我心，情愿我已成恶运，进入你圣所中，心中恬静安稳，求可深知你心，寻见我路途导引，求寻着你心意，盼望能聆听你声音，求问在圣所听我心，得安慰怜悯，与你更靠近，求问在圣所没受困，深知你是我每天指引，感激你在我身边，想